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今天海哥带你去蒙特利尔的郊区摘苹果。蒙特利尔和辽东半岛的气候很类似，这里盛产苹果，秋天是摘苹果的季节。蒙特利尔人可以到郊区的苹果园体验苹果采摘的乐趣，同时可以登山、赏枫、野餐，呼吸大自然的空气。红山位于蒙特利尔南岸，市区以东50公里处，车程1小时以内。这里是最佳的采摘苹果的地方。红山周围分布着无数个苹果园。今天海哥带大家参观的这个苹果园叫米塞拉绕段。我们可以看到两边的苹果树，这里同时也是盛产葡萄酒的地方。看我们右侧是成片的葡萄园。现在我就来到了这个苹果园 Vecchia Miscela Rodone。我们看它背面那个这山就已经很漂亮了，枫叶已经红了。我是特意躲开了昨天感恩节的假期过来。如果是昨天感恩节过来的话，那交通是非常堵车的。今天看很轻松，没有多少人。刚刚买好了票，我们看看票价。大人和小孩，12岁以上的小孩是4块钱一位。然后呢，一只狗是3块钱一位。这个价格只是星期1到星期3和星期4到星期日价格会高一些。这里有很多供游客吃饭、野餐、喝水的、喝饮料的地方。一会儿回来的时候就在这儿吃午饭。我们看它这个院子里摆放了一个设备，这个设备是蒸馏酒、苹果酒的一个设备，可以做高度的苹果酒。这里有说明，德国产的。这里还有个室外的酒吧，供在这里边休息的人来喝酒、喝饮料、喝东西。它这儿有一个路标，说可以摘苹果的地方 ，Auto Coyette， 就是可以坐着车去摘苹果，然后可以卖苹果及其副产品。我们看一下，这儿有拖拉机，然后这块摆放着一些他们要卖的这个农产品。现在游客还没有上来，所以他们还没有开始卖。但是他们已经摆放了很多的这个南瓜 pumpkin。哇，这个 pumpkin 呢，你看它都标价了，这有5块钱、3块钱。那么接下来的11月呢，我们的这个万圣节就快到了，就西方的鬼节。西方的鬼节的传统呢，是每家每户的户外呢，要门前呢摆放这种南瓜。这儿还有其他种类的瓜。Kucher
butternut， 我不知道怎么翻译。酷会是 butternut， 酷是 pavki， 回去查查字典。酷是 spaghetti。这个牌子就是说，我呢可以和晒奴来我们这里摘苹果。这是个高台，我们看这个南瓜的表面长满了疙疙瘩瘩的东西。看一个拖拉机，装满了苹果。司机给我们打招呼。这是墙面上画了与苹果有关的一个壁画，上面写道：在我们的果园度过美好的时光。地下掉满了苹果，这些苹果不会被浪费，会收集起来做苹果汁儿。苹果园还给游客搭了设了这种梯子，以便于游客上去摘苹果。简单的参观了苹果园之后呢，现在就开始登山，登红山。One way we have to go this way。这是要求往一个方向走的一个登山路，我们按照它指定的方向来走。这走着走着，我们路过了一个制作蜂糖的老房子。怎么知道它是做蜂糖的老房子呢？我们看那个房顶上面还有一个小房顶，那个是蒸馏蜂糖的时候让水蒸气散发的一个这么个装置。凡是老式的这种蜂糖屋都会有这种小的屋顶。而且我们看到这个右手边，这是一个柴火架。做蜂糖要烧很多柴火。
老师领着好几十个小学生来登山。我们始终要按照这个指示的方向来走。虽然这个红山的山不大，但是走丢了的话，也是很麻烦的。有这些学生一起登山，顿时就觉得热闹了。啊，出汗了！哇！看这天山下面好美，好漂亮。可以看到底下那个苹果园、苹果农场，然后远处的更多的山、田野，一片的田园景象，非常的漂亮。这里也好危险，这个大树下面就是悬崖，有10层楼高。在这里观景，景色非常好，但是一定要注意安全。来到了瞭望台这个地方，这里面设置了一些桌子，供游人在这里边短暂的休息。我看下面那个台子就是瞭望台，我们下去看看。我们这就是这个瞭望台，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山下的景色，远处的其他的山、田野、苹果园、葡萄园、农场、小房子，真是太美了。如果从左手走的话是近路，只有半公里；如果从右手走的话是1.6公里。这有示意图，我还是走近路吧。马上就要到果园接待处了，右手拐。加拿大是枫叶之国，魁北克也是枫叶之乡。
这几天蒙特利尔的枫叶还没有完全的红，估计下一周蒙特利尔的枫叶是最漂亮的。我的朋友刚刚昨天去了北部，北部山区的气温稍微比蒙特利尔会低一点。他说那里的枫叶正是最漂亮的时候，他也拍了视频。这个登山徒步路径不是很难，不到2个小时就完成了。有老人孩子的这个游客也非常适合。我们看到了这个废弃的小房子，也听到了拖拉机的轰鸣声。现在是午饭时间，这果园也供应膳食，但是我呢还习惯自己带饭。我带了当地的很时髦的一种食品，叫 poke， 其实呢就是拌饭。熏三文鱼，配蔬菜，黄瓜条。自制的酱料，在这里买的苹果果汁儿是荔枝味的苹果果汁儿，是这里边产的。然后买了这个蒸馏酒，这有41度的酒精。这个是38块钱，然后这个香槟也是这个农场产的，是19块钱。这些酒在 SEQ 都买不到，只有在这里能买到。如果在这个商店里花了50加币以上呢，他会给这么一个袋子，然后你摘这么一袋子苹果是赠送的，不花钱。否则的话，你摘下来的苹果还要称重交费的。现在我就来采摘这个免费赠送的苹果。这一片苹果呢是 Macintosh， 这个苹果比较好吃，就采这种苹果。再见红山的苹果农场，再见了苹果园。明年春天我会再回来欣赏那美丽的苹果花，明年秋天我会再来摘苹果。各位朋友，本期视频也即将结束，谢谢您关注海哥频道，也谢谢您的欣赏，我们下次再见。